1月11日，已经承认同性恋身份的香港女性何韵诗在微博发起了一人一照称同志反歧视行动活动。活动至今已有不少明星加入，包括黎明、谢娜、梁咏琪等人。其中苏打绿乐队认为，每一种爱都是无与伦比的美丽，所以歧视别人才是最应该被歧视的。谢娜则呼吁要彼此尊重。同样身为同性恋的黄耀明和蔡康永也积极呐喊助威。何韵诗表示，发起这个活动的初衷是每一个公民都应该拥有同样的权利，认同世界需要更多的包容。乐99搜